这边不知道。是泰山的书屋，泰山他的女朋友阿珍就住在上面呢。你们去了没有？去了。所以现在过去就游泳过去吧。千万不要游泳啊！你看。看到鳄鱼吗？对，这里有1条鳄鱼，但是水中有200多条鳄鱼在等候你们。要过去了就在前面的步伐就可以了。你看那个步伐多危险！你看好多人在上面呢，可能会沉没的。我跟步伐的朋友说再见了，小姐坐上了，小姐。好，再见了，祝你们好运。沉默不要来找我呢。这边也是，再见，拜拜。对，这就好。这条河呢是全世界最长的河来的，但是我可以抄小路，所以很快就可以回家。你看，大象妈妈还有它的宝宝哎，它在是真的，它在学习怎么喷水。是真的，你看这边哥哥也在啊，哥哥在这边死照啊，他死了很久了，所以他的皱纹都出来了。你看，小朋友，你们不要皱纹就不要再洗照了，好吗？哎，哇，谁要吃？坐下来，坐下来，小妹妹，谁要吃？再来。好，我们镜子，什么地方来的？我从来也没到过这里啊，我们迷路了。你看那蜘蛛多大？是全世界最毒最大的蜘蛛。还有，哦，这去了好多蜘蛛。还有一个在这边，哇，你看。眼睛不要看他们，看着他们会变成石头的。你看，我的朋友看了他的眼睛，现在就变成了石头，就躺在这里了。好吧，我们现在来到了心灵的中心啊。这是鳄鱼啊，我们教他们做鳄鱼，你知道他们教我们做什么吗？他们教我们做点心啊，因为点心小心啊，小心插销包，小心插销包，小心那手啊，不要伸出外面。前面呢就是顾教授还有阿珍的营地，我跟他们说好，这是什么事？都给大猩猩霸占了，有没有像王氏衣服的朋友，千万不要弯腰，小姐，否则会当你是大象。不要再开枪好吗？谢谢你，不要开枪哦，我们走了。再开枪了。对，什么来的？小朋友，你见到吗？什么来的？大象、斑马还有强碱物。这个大象是全天名第2恐怖的动物。小心这边，他的老婆也在这里啊，是全天名最恐怖的老婆。